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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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hello, hello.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请坐，请好坐，久请不坐。见，Hello 大家，感觉像有点就是不想，厚 是不是？不想让大家看到你真的穿了里面穿了什么，应该 对，就冷是想吗？让大家猜一下，第一是冷，第二是想让大家猜猜一一下，下。对，期待一下红毯。哦，所以不会现在让大家知道穿什么。哇，真是太让人期待了。对，所以今天那个我们的这个风尚大典的主题叫做"无界东方"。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对于这次主题"无界东方"的看法。首先我是觉得，本来今天的整个一身的搭配也是选择了一个特别有东方气质的一件衣服，是。因为有刺绣啊，还有串珠啊，我觉得会非常符合东方人的现在目手前我们艺。就看到串珠了，所以刺是绣应该的，是在其他看不到的地方。一会儿在红毯上大家一定会看到的，对，是的。对，然后还有就是潜力无限，潜力无界，潜力无限，是昨天到的上海？对，昨天还有一些别的工作，对，所以昨会在天上海应待该多是，久？在上海的话，可能还有一些工作，可能也得有个5、6天吧，对。除了工作之外，有什么想做的事情吗？除了工作之外，那就是去探探店，因为上海经常会隔三差五的开一些新的店，比如说一些咖啡厅啊、蛋糕店啊，还有一些展啊，然后我就想趁自己有时间的时候可以去看一看。什么样的展览呢？比如说像一些美术展，在浦东那边也有，然后在浦西这边其实也有，然后就有一些美术展、画展或者是一些创意展之类的吧。对，我很喜欢看这种。但是而且你会想要去探店，是喜欢平常喜欢吃面包，那我超喜欢面包，比起蛋糕更喜欢更面喜欢包。吃面对，包，哦。对，所以上海有好多家面包店都是属于那种你一定要开店的时候就要去赶紧去买到，不然的话你过会儿你就没有了。而就且，是刚出炉还是？对，有的是刚出炉，有的是一天限定有多少多少个的那种。对，所以一定要赶紧买到。所以我就想过几天如果那应该给你开推荐工。是吴宝春的那个，是吴宝春有一个荔枝跟桂圆面包。吴宝春吗？吴宝春是拿了世界第一的面包大师。真的吗？他哇，做的，我居然都没有去吃过，他我还做在的。这里振振有词的说啊，我喜欢面包。他做的荔枝面包跟桂圆面包是分别在不同的年次里面拿到第一名金奖。是在上海有店是不是？好像有店，对，他有吴宝好春，呀，好呀，好哎，呀。大家可以搜寻一下。说到吃，好的，这个最近的发型跟造型一直在这个短发跟长发之间，就是一直是怎么样呢？是把长发折起来，还是短发带去接头发？其实我是稍微剪了一点点头发，因为以前我头发特别特别长，然后自己就很开心能够稍微剪短一点，因为我长头发保持了很长一段时间，而我自己也每天不洗好头发，洗，也不好吹。对，可能就是每天要在头发上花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点，随时随卸的那种，是吗？一拆掉就可以洗掉，所以我就想说可以换一下一个就风格。现在轻松很多吧。现在稍微短了一点，然后平时的话就可以窝起来，就是短发，放下来就是长发。对，所以今天是稍微有点窝起来的。对，做了一个窝窝头。好的。最近大家看到你的新剧《与君初相识》，官宣要在明年上线了。对的，希望是明年这是能什么时候跟拍大的？家见面。今年2月份开始拍的，拍了多久？4个多月吧，好像差不多，跟在谁横啊？店，跟任嘉伦。所以要在明年上线，提前跟大家剧透一些物料，比方说你跟任嘉伦在里面。饰演了一段东方唯美的故事，然后呢，跟我们今天的主题也很搭，也有因为是东东方，方，是吗？对，然后呢，东方神话，然后呢，里面讲说就是有一些，因为前段时间也放过一些预告，然后就大家看说很喜欢里面的一些特效，还有一些武打的戏份，我自己个人也觉得特别喜欢，因为有一些自己想要去表现的一些动作。在武打方面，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期待一下，我自己也很期待。但之前，而且大家这个都非常喜欢那个《你是我的荣耀》，所以这个，请你用三个词来评价一下杨洋的表演。杨洋老师的表演，杨洋不用叫老师了，没关系，因为我这都是那个我们。
这个工作里大家都会相互叫老师嘛，哦。对，然后老师就是非常的认真，然后非常的细心，然后也非常的努力，对。不评价一下乔晶晶吗？那你是怎么看乔晶晶的？就是其实我们今天就是问题设计的，其实是要让他来说一下乔晶晶的，对。但是因为就是杨老师没来到现场，所以你想要听一下我对杨老师的评价是吗？对，因为杨老师就你先评价一下乔晶晶吧。乔晶晶的话是非常可爱，杨然老师不后，是这么说的，他说的是什么？没关系，你再说嘛，就是除了好可爱啊，之好啊，外。可爱，然后非常的聪明，也很识大体，也很敬业。哦，用四个，对，要打电话了是吗？杨老师不是这么说的，是记下来了吗？还是一没有段他录就像？是对，你给他看一下，杨老师不是，对，那个他只说了一个词，他说拍摄的期间非常愉快，对，对对，就是大家的创作氛围很好，是，对。这个所以这一次来上海啊，这个他刚刚说了，对。所以已经可以了吗？哇，其这实你是已们经就没这有么问容易？题了。对，因为他们就是有点紧张，就因为好不容易能够随意发挥。他说，他们之前问过一个，就是如果今天你上了热搜，你想象中这个 hashtag 后面就是后缀词带的是什么话题？我上热搜啊？如果今天晚上上热搜。我没有想过这个哎。迪丽热巴鄙视杨洋，为什么呢？为什么你要想一个这样的词来污蔑我？然后就是直播吗？是直播对不这是对直播，大家？OK，赶快还洗好地还吧。好，刚才都有说了，你看，对的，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期待一下红毯吧，因为大家也我们刚才有很多艺人也准朋友。备了很久，对，艺人朋友应该是从下午开始准备的，然后是。一会儿的话会希望能够以最好的面貌跟大家呈现。是，但是你比我上次看到你的时候瘦很多。对，我们那次拍戏的时候我还是有点婴儿肥的，对，现在瘦了很多所以这次你到底遭遇了什了。也没有啦，就是第一是婴儿肥，随着年龄的消减，它消失了，么？对。已经过了婴儿时期了。对，过了小朋友的时期了。然后第二是因为可能我在拍上一部剧的时候，拍《与君初相识》的时候，他的角色是，就是描写的他会比较瘦一点，就是他很虚弱，有一段病的一段时期，所以就是有位角那色当时稍是微，稍微努力，刻减意的，重了一点点，对。然后现在也其实有在慢慢的养胖一点点自己，对。现在具体80多，没有啊。90，不可以，这是直播，不能说到这些准确的数字。好的，那看起来就是目测大概只有80多，好的，这 好的。个今天非常开心能够在现场跟迪丽热巴聊天聊得非常愉快，然后呢，我们也。真的是今天就是一直到现在都没有看到，就是具体的造型会是什么样子，就让我们期待在红毯好。上见到你美美的好这个的。身影，好好不的，好的，好？好的，谢谢，辛苦了，谢谢，辛苦了很久的直不会，播，谢谢，拜拜拜，拜拜，拜拜。